夏季总发热、感冒、咳嗽，一个实用的方法你要学会。夏天裹着毯子吹空调，喝着冷饮一时爽，一待就是一整天。你可能不知道，这病也跟着来了。明明是没感冒，却头昏脑胀、浑身烫，肚子还跟着咕噜咕噜的叫，来回跑厕所不停。严重一些的还会出现喉咙干痒、咳嗽不停的症状，痰又稀又白，脖子僵硬、腰膝酸软等等浑身症状。这你要当心了，可能不是普通的发烧感冒，而是寒湿侵袭身体了。空调的冷风就好比外寒，喝的冷饮呢是内寒，里外都有寒，湿气困在身体里排不出去，就容易出现各类的问题。调理的关键在于散寒气、化湿浊。日常可以试试散寒化湿颗粒这类的中成药，能够散寒化湿、解毒通络，对于寒湿郁肺所致的疫病都适用。平常开水冲服即可，一次2袋，1日3次。另外平常要少吃生冷寒凉的食物，适当的出去运动，补充阳气。你们晓得了吧？